我也是一脸懵逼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被封掉。不要太重了，太重了。
今天9点钟就开始了，那我也想当你的粉丝。好的，
说我是录播。
是被逼累了，被逼累了。播技术流也被逼累了，不要再问这个了，不是录播，是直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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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直播。那要不就聊天吧，既然一直问是不是录播的话，要不就别助眠了，一直聊天好了。我都服了，我哪里看着像是录播呀？我真的看不懂，我真的看不懂。哎，他妈一起问，能播吗？能他妈的逼累了，逼累回来了，就一直在问是不是录播。我真的是。你要这样，那我可不掏，你爱掏不掏，你想掏不掏，关我屁事啊！我多求着你掏一样，我本来今天心情就不够好了，来这里带这种什么节奏啊？带什么节奏呢？有什么好带的呢？你为什么要问是不是录播呢？是录播又怎么样呢？因为不止你一个人问嘛，有很多人都在问这个问题，我也不是只耍到你一个人身上，我是对所有问我录播的人说的，你管他录不录播呢？是不是录播？那反正都是要睡觉。